小暖。我真的不知道。我是说，你必须得想办法用它来取得某种信用额度，或者我是说，你肯定没法亲自把一块块金条送给别人。好，所以你必须取得某种像是紧急信用贷款之类的融资。在这种情况下，他们为什么要借钱给你？他们必须有某种保证，确保他们能拿到那些黄金。你得信任他们，对吧？那时候他们才会帮你。然后你知道的，拿到的美金可能还会被砍个50%之类的。我是说，这真的是一种在急需时极难变现的资产，你知道吗？黄金现在可能很容易贷款，现在可能很容易变现，但如果发生危机，它反而会变成最难取得资金的资产之一。相比之下，你知道的比特币是即时的，对吧？你可以透过加密方式发送，然后砰的一声就完成了。科技、创新、娱乐，各种新奇有趣都在宝博朋友说。嘿，你听宝博朋友说了吗？Hello， 欢迎来到宝博朋友说，我是葛如君宝博士。今天这一集宝博朋友说，我们要谈一个非常重要的题目啊。比特币呢，现在不只是投资商品，它已经开始成为国家的战略储备资产。过去大家谈比特币，可能多半会想到价格、ETF、交易所、挖矿、币圈、牛市、熊市。可是最近这几年，在美国国会、华府的智库，甚至是各国的央行跟政府的部门呢 ，Bitcoin 比特币已经开始被放进更高层次的政治讨论里面哦，包括金融主权、外汇储备、国家安全、能源基础建设，以及面对地缘政治风险的资产韧性。今天我们会从美国的比特币政策、台湾的外汇存底、地缘政治风险、稳定币、比特币挖矿，一路谈到台湾的下一个阶段数位资产政策当中到底具备什么样的位置。那今天呢，我们的内容呢，接下来会由英文为主要语言，但顺利的话呢，后面可能会有一段把它用 AI 变成中文的版本，大家可以往后 skip 看看有没有办法听到中文的版本。如果没有，就表示我太忙了，没时间，大家就练一下英文。OK， 那我们先欢迎今天两位超帅、超棒、超赞、超专业的两位来宾 ，BPI 的董事总经理 Connor Brown 以及 BPI 的研究员 Bridger 的创办人暨执行长 Jacob， 耶、好，跟我们的听众打个招呼吧 ，Connor 和 Jacob。没错，大家好，非常感谢邀请我来这里，很高兴能来到台湾，也非常期待这次的对谈。太棒了，我也一样。这周的一切都非常美好，参加了一些很棒的会议，还有超赞的美食。哦，对啊，我们还在抱怨，要是再待几天西装都要穿不下了。好，那我再插入一小段中文来简单介绍一下他们的情况，然后我会用中文简短的介绍一下两位。好的，请稍等我一下。Connor Brown 是这位曾担任参议员 Cynthia Lummis 的法律顾问。Cynthia Lummis 是比特币教母，推动比特币法案、Clarity 法案、Genius 法案。那 Connor 主导比特币跟 AI 的相关的政策那进入参议院之前呢，他曾任职于这个群众知名的国际律师事务所担任律师，那有史丹佛大学 Stanford 的法律博士学位，在校时也担任史丹佛区块链社团 Stanford Blockchain Club 共同主席。Jacob 有近20年服役与公职经验，曾在欧亚非等地工作，现为我们的 BPI 及 Bitcoin Policy Institute 特约创作者。在2022年，他也创办了比特币挖矿公司 Bridger， 希望能利用比特币的概念来提升电网基础建设与国家的整体生产力。好的，是的。两位的经历和资历都非常丰富，所以我试图简短介绍。首先，我非常感谢两位来到台湾。我们的听众中，有些人对比特币有一定了解，但可能对比特币政策还不太熟悉。所以，能不能请两位介绍一下 BPI 作为一个专注于比特币政策的智库？台湾大多数人更熟悉交易所、矿工、创投公司、Web3 公司，或是像 MicroStrategy 这种跟钱有关的。但说到政策，比特币政策或比特币政策智库的概念，在这里可能还算挺新鲜的，所以能不能跟我们聊聊 BPI 具体在做什么，以及你们的核心使命是什么？好的，没问题，这是一个很好的问题。Bitcoin Policy Institute 是一个智库，这意味着我们是一群研究人员和教育者，致力于帮助政府理解比特币是什么。智库的概念其实可以追溯到1000多年前，我想最早的智库出现在西元7、8世纪，当时是协助查理曼大帝制定税收政策，所以这个概念由来已久。但现代形式的智库是在2战后才开始发展的。智库的概念其实是在2战后时期形成的，当时美国的政治家和决策者正试图弄清楚该如何使用核武器，他们该如何看待这个项技术，以及如何从战略角度来思考这个问题。
这对空军和海军来说都是一个非常困难的问题，因此他们转向了当时的一群专家寻求帮助。这就是现代智库的由来，也就是所谓的 RAND Corporation。那算是一群来自不同领域的专家，他们有数学家，还有物理学家，他们把这些人聚集在一起，帮助政府思考该如何应对这项新技术。而今天已经有成千上万个不同的智库了。但我们在2021年成立了 BPI， 明确目标就是帮助各国政府深入思考比特币作为一项技术的意义。因为这其中有许多考量与1940年代的核技术如出一辙，也就是面对这项新技术对一个国家的战略影响是什么，以及你该如何思考这项技术在未来10年的发展。所以我们为美国政府的各类成员提供咨询，从行政部门到立法部门。我们现在正转向国际工作，从我们在美国的经验中学到了很多。我们的团队由各类专家组成，背景非常广泛。我曾在国会工作， Jake 曾在国防部工作，我们还有一系列不同的专家，从经济学家到电脑科学家都有。因此，我们协助政府思考这项技术的意义，并为未来发展做准备。我很喜欢你说的智库的这个想法是源自早期的核能时代，当时人们试图找到一种方式来交流想法，讨论核扩散和武器的问题。因为我一直觉得比特币有点像我们制造核弹的那种资源，是我们需要去控制的资源。虽然大家不一定真的喜欢它，但必须拥有一部分，以确保自己拥有使用它或保护自己的主权诸如此类。而比特币有点像是数位形式的自然资源，因为没有人能真正控制它。它也有点像是由外星人或 AI 创造的数位货币，因为我们不知道谁是 Satoshi， 对吧？也许100年后我们会发现，哇，也许你知道的可能是任何人或任何事物，对吧？所以它有点像是数位形式的自然资源。所以我很喜欢你把我们带回核能时代的这个说法。下一个问题也是要问你的。我还记得我们第一次见面是在网络上，我们开了一次视讯会议。那时候我们在台湾的立法院，也就是我们的单一国会 AI 和 IC， 我们当时正提出史上首部虚拟资产服务提供者法，这是官方针对虚拟资产的首个正式政策。我们想向 Senator Lummis 和你学习，因为在那段时间 Genius Act、Bitcoin Act 以及即将推出的 Clarity Act， 我觉得你们算是比较早期的，算是很早，非常早，不只是早期采用者，更像是领导者或先驱。所以我们想学习这些经验，因为在美国肯定会有不同类型的参议员对比特币有不同的看法，所以你必须花时间去说服他们，解释什么是比特币。它不是那种实体的硬币，它并非实体存在诸如此类的。所以我想知道你担任 Cynthia Lummis 参议员的法律顾问，直接负责比特币和 AI 政策，以及许多在台湾非常著名的法案。所以根据你在国会内部的经验来看，将一份研究报告、一个想法或者是一个新兴概念转化为实际的立法，这个过程中最困难的部分到底是什么呢？对于台湾的立法院这个单一国会来说，美国有哪些经验可以帮助我们更有效地推动比特币政策？我相信这个问题跟我们在网络上聊过的一样，但今天我们是在所有观众面前，你知道在我们的世界，甚至未来可能在火星或月球上，所以是的，请告诉我们你的经验，或者你想与我们分享的事情，也许其他国家现在也在做类似的事情。是的，我觉得这是个很好的问题，因为良好政策的核心在于教育，并真正帮助决策者了解其中的利害关系。但我想我总会给出的一个建议，也是真正让我能胜任工作的原因，就是说故事并将政策与该国的历史联系起来。所以对美国来说，当我在解释比特币时，你不能只解释它本身，你必须从长远的历史视角来看。对美国而言，像比特币这样的东西其实非常符合美国长期成功的历程。美国最初透过密西西比购地案获得了大量土地，接着获得了大量石油，又获得了大量黄金。在每一个案例中，美国都在获取早期经济商业网络的重要组成部分，对吧？所以无论是河流系统还是获取石油资源，其中的每一部分对美国的成功都具有战略上的重要性。
讲述那个故事，并说明看这并不是什么疯狂的新想法，这是我们一遍又一遍反复在做的事情。所以无论是获取河流网络，还是建设横贯大陆的铁路，或是获取西海岸的港口，比特币和建立战略储备，或是建设日常支付的基础设施，我们只是在重复我们一次又一次做过的事情。所以我认为讲述那个故事并与过去联系起来，真的能帮助人们更深入的理解比特币，也更深入的理解我们的工作。所以这就是我对任何想在自己国家制定正确政策的人的建议：如何根据该国之前的成功或失败经验来复制，或者如何与之相似。你知道，可能在某些情况下，国家犯了错误，没有正确的进行更新，然后他们受害。是的，那是另一个可以吸取的教训。所以我的建议是，始终思考它如何与你的故事联系起来。我认为这就是为什么台湾对我们特别有吸引力。因为台湾在观察技术走向并做出强有力的自上而下决策方面有着非常丰富的历史。你知道，要发展出台湾今天这样在 AI、IC 和半导体领域表现卓越的经济，需要政府真正的远见。所以我认为这对我们来说是这个管辖区的一个非常突出的机会。IC是的，我想今天当我们有机会见到一些政府官员讨论台湾的比特币储备 AI 和 IC 时，我记得你给我们举了一个19世纪的例子，1800年代，1800年代早期的印度，那个时候他们其实拥有很多很多黄金，这些黄金数量非常可观。但当时那种标准正在慢慢转变，他们有黄金，或者说他们手里拥有黄金，他们有白银，是的，他们有白银，是的，他们有白银。有些国家有白银和黄金，有些国家则有黄金。然后当标准转变时，只有白银的国家受到了影响，这对他们来说非常糟糕。对于中华文化，我记得大约在19世纪末，当时的中国大陆或清朝，我相信他们也遭受了一些苦难，因为他们实行银本位，但他们并不容易开采到白银，而其他国家开采白银的速度比他们快，他们却没有意识到，所以他们的经济会因此受到影响。所以我认为这种货币或商品的转移确实会给一个国家带来很大的影响。而台湾，我想我们的政府在50年前或者快100年前就够聪明了，他们开始累积黄金，所以现在台湾有大约400公吨，或者说我们有相当数量的黄金。是的，而且我们也试图累积算力单位，也就是半导体、晶片，还有细产业。所以现在我们真的是一个很小的岛屿，我们的土地面积大约只占地球的1/1000，而我们的人口大约只有1/1000或是3/1000，这并不算多。但在半导体产业，根据 Trump 的说法，我们大约拥有90%的半导体晶片是由台湾生产或设计的，所以这就是我们拥有它、培育它，然后我们得到了一些成果。现在有了丰硕的果实，我们已经发展了40年，我们有一些黄金，我们的政府也拥有很多美金。但对于比特币，我想也许会有一种转变，但我们的政府，你知道，目前还没有采取任何行动。所以我们真的很希望看到台湾政府、央行他们能考虑研究将比特币纳入考量的可能性，也许让它成为储备资产之一，列入他们的资产清单中。所以我认为我们真的很感谢 Jacob， 你写了一份关于台湾比特币战略储备的精彩报告，你透过 BPI 发表了一份报告，论证台湾建立比特币储备的必要性。所以从你的角度来看，为什么台湾现在应该积极进行这个场对话？为什么？这很重要。从地缘政治的角度，或是目前的局势，特别是透过这份报告，对台湾而言，你想对台湾政府，也许还有现在的观众分享些什么？好的，谢谢你的提问。而且我要呼应一下 Connor 刚才谈到的一些内容。当我们在为这篇论文做研究时，我认为有2个主要主题脱颖而出。一个是创新，你提到台湾是早期的潮流引领者，你知道在整个1970和80年代都在累积黄金，这被证明是相当有先见之明的。因为在本世纪许多国家纷纷效仿，各国央行重新将黄金视为避险资产，同时还有半导体的创新，这让经济在21世纪处于非常强势的地位。
所以既有创新也有韧性。显然，关于如何处理与中国大陆的两岸关系，存在着非常多的观点。但我认为没有人会反对拥有主权、拥有韧性、拥有选择权的想法。而且我认为比特币比任何其他资产都更能够提供这些优势。不过，我并不认为一开始就将大量的储备资产转换为比特币是明智的，这是一个循序渐进的过程。但台湾有机会在这方面成为领导者，发挥其历史上一直非常强大的创新特质。当我谈到比特币所能提供的韧性时，只有2种资产能实现真正的自我主权。我们提到了黄金，显然它提供了这种特性，没有政府、公司或个人能控制那些黄金，但它也有局限性，因为你知道黄金是一种很难在全球范围内运输的商品，它被保管在这个岛上，这很好，因为你知道这让你对自己的资产拥有完全的控制权，但在旅行受限或发生地缘政治危机的情况下，就很难将这些价值转化为对岛内有生产力的东西，而比特币在这种情况下却能蓬勃发展。只要你能连上网络，你就能在10分钟内将价值发送到世界任何地方并完成结算。你知道没有任何中间人能够介入或审查这些交易，因此在各种情况下，这都可能具有极高的价值。显然，正如我所说，关于台湾应该如何定位自己有很多观点，但我认为没有人会反对在如何保护国家财富方面拥有极大的选择权。是的，我想我对台湾既感到有点挫折，又感到有点自豪。挫折的部分在于早期，比如2014年的时候，甚至2013年的时候，台湾有很多顶尖的开发者，因为我们算是极客的发源地，所以我们有 TSMC， 我们有 NVIDIA， 我们在台湾有很多顶尖的工程师，所以在早期有很多加密技术专家，像是密码访客，其实都住在台湾。他们秘密的开发一些开源项目，并参与了许多开源项目和线上货币项目。所以在2013年，台湾出现了一种非常独特的社群，他们积极参与许多比特币活动，甚至在很多地方赢得了比特币黑客松之类的奖项。而在2014年，我还记得当时 Ethereum 上线了，几年后 Vitalik 正在开发 Solidity， 他甚至飞到台湾聘请当地的工程师一起为 Ethereum 基金会工作，随后开发出了一些伟大的成果。接着在2016年，当时台湾是唯一可以在便利商店购买比特币的地方，你只要在柜台付钱，他们就会给你一组代码，你可以得到一个 QR code 并扫描它，开立账户后比特币就会进入你的账户。那时很多 YouTuber 专程飞到台湾，就为了拍摄在7-11或全家便利商店购买比特币的时刻，这太疯狂了。当时台湾就像是领头羊，发生了很多事情。然而一些诈骗集团或骗局也开始介入这个行业，他们利用比特币或是使用泰达币或稳定币参与其中，政府因此转向非常保守的监管方式，所以事情变得有点复杂，出现了很多犯罪。所以台湾在早期确实很有潜力，但是你知道我对此感到非常自豪，但我也有点沮丧。在之后的10几年里，我们的政府变得有点保守，但现在台湾正处于一个非常特殊的处境，地理位置和地缘政治情境中。Jacob， 你的报告强调了台湾的2个特定弱点，即显著的地缘政治风险和外汇存底的高度集中。台湾累积了大量的美元和大量的美元计价债券。我认为在极端情况下，封锁、制裁、金融系统中断，或像你刚才提到的对美元计价资产的访问受限，对台湾来说可能是最糟糕的情况。你分享了一些你知道关于这对台湾为何如此重要的见解，但我们需要一些具体的例子。所以我们很想多了解，因为当我在台湾谈论比特币时，有时会拿乌克兰当例子。我还记得战争刚爆发的那段日子，比特币捐款以及利用比特币作为政府的一种资产来进行准备和自我保护，这些事我依然记忆犹新，但我还没有完全我没时间去深入调查背后完整的故事。所以你能跟我们分享一下吗？我相信你已经研究过一些案例，或是探讨过必要性，例如像乌克兰的情况，你能举些例子吗？像是乌克兰
像是比特币对他们来说真的很重要，所以或许这对台湾也同样重要。我不喜欢这么说，但你知道台湾确实，你知道处于一个非常特殊的地缘政治局势，所以我很想多了解一点。当然，显然这是一个非常特殊的情况。我认为乌克兰确实是个绝佳的例子。实际上，这有几个不同的原因。首先，你说德伊针见血，在乌克兰被入侵后的初期，政府和相关的人道组织筹集了约2亿美元的数位资产，其中比特币约占 20%， 也就是大约4000万美元。另外2种主要的数位资产则是以太坊和稳定币。我想乌克兰政府并不在意收到的是哪种资产，因为他们会立即变现所有东西，以应对这场危机，应对人道危机，包括协助需要撤离的人出国，还有提供食物、水等物资，当然还有战争所需的军需品。所以这2亿美元从大局来看，比起他们从美国和欧盟国家获得的数十亿美元外援，其实并不算多。但我认为最关键的因素是时间。我想那2亿美元中大约有 80% 是在入侵后短短40天内就收到的。显然，传统金融很难在这么短的时间内完成动员。这些资金很多来自企业，但更多是来自想为乌克兰局势尽一份心力的个人捐助者。所以我认为他们建立起接收加密货币的管道，有些是在入侵后才紧急架设的，这无疑挽救了许多生命，并帮助乌克兰在战争初期撑了过来。这样的举措对当时的情势来说确实发挥了很大的作用。我认为这之所以是一个绝佳的案例，主要原因在于在随后的几年里，我们实际上可以清楚地看到，乌克兰甚至在某些时候还受到来自盟友的压力，尤其是来自美国这样的重要盟友，要求他们必须调整自己的政策方向。我认为他们在这个过程中过度依赖了安全保障以及货币资产这2个方面，这样的依赖最终就形成了一种制衡的杠杆，让整个局势变得更加复杂和微妙。所以我不觉得如果他们有比特币储备或比特币标准就能解决问题，因为主要的杠杆还是来自于安全保障。但这又回到了韧性这个核心概念。当你对自己的决定拥有越多的主权，我认为你就越能在决策过程中掌握话语权。至于你提到的另一个脆弱点，我也想听听 Connor 的看法。我知道我们对此都有见解，那就是美元目前仍是全球的记账单位。我不认为这在短期内会改变，但美元体系和美国激增的主权债务确实带来了不小的压力。我并不觉得台湾完全背弃或脱离这个体系会是个明智的举动，但我也认为寻求多元化发展确实是非常有必要的。台湾非常聪明，目前已经拥有相当可观的黄金储备。曾经这些黄金储备主要是用来支撑新台币的价值，但由于黄金大幅增值，现在只需要其中 50% 的黄金就能支撑货币，剩下的 50% 则成为了储备资产，这真的很了不起。这是我们报告中注墨甚多的另一部分，即过度依赖美元的风险，特别是在债务激增的背景下。我也很想听听你对这件事的看法。没错，我完全同意。对任何国家而言，在有多种选择时却孤注一掷，显然是不合理的。特别是像台湾这样处于特殊地缘政治位置的国家。我非常认同 Jake， 我认为从实际操作层面来思考很重要。我们把它具体化一点，假设发生封锁，你手握价值100亿美元的黄金，若想以此获取资金，该如何操作？我真的毫无头绪。你可能得申请某种信用额度，毕竟你总不可能真的把一箱箱金条实体运送给别人吧？好的，所以在那种情况下，你必须获得某种紧急信贷融资。他们为什么要借钱给你？他们必须有某种保证，确保他们能拿到黄金。如果你需要信任他们，对吧？那时候他们会帮你，对吧？然后你知道你拿到的美元可能会被打个5折之类的。我的意思是，这真的是一种在你需要的那一刻极难获得流动性的资产。你知道现在黄金可能很容易获得信贷，现在可能很容易变现，但如果发生危机，它实际上会变成最难获得资金的资产之一。相比之下，比特币它是即时的，对吧？你可以通过加密方式发送它，然后砰的一声就完成了。而且，所以我认为那种灵活性很重要。我常说的另一件事是，很多决策者他们只是不想面对这个问题，或者他们认为这更具投机性。而且，你知道
他们更愿意不在这上面花时间。但我认为比特币运作的方式是，无论你采取什么立场，那本身就是一种立场。你知道，选择零配置本身就是一种配置，选择，你总是在做选择，而且真的没办法避开它。所以我认为考虑你所有的选项，是的，并据此进行评估，总是有意义的。是的，我想，我们常在比特币社群或区块链社群说，掌握私钥才算掌握资产，对吧？作为政府，你拥有你的黄金，但在极端情况发生时，它并不容易运输或交换。而当你持有美元或其他外币时，你必须信任你的盟友，对吧？但是，当战争爆发时，作为一个主权国家，你应该信任你自己的人民，你应该只去验证，而不是盲目信任，对吧？在战争时期，可能根本不存在信任，所以一些你可以亲手掌握并透过加密技术交易的东西，密码学可能就是一种解决方案。因为你们的报告和想法，我们得到了一些好消息。我特别要求我们的政府去计算，他们手中已经查扣了多少比特币。幸运的是，他们很快就在很短的时间内计算出来了。事实上，这个还不是一个完全的，你知道，全面的清查。这只是一种早期的初步核算。然后我们从法务部得到了结果，他们告诉我们，台湾政府已经持有210枚比特币，这突然让台湾排进了前10名，对吧？是的，而且所以我们真的很高兴。也许政府还持有另一大批比特币，只是还没有被计算进去，对吧？然后如果我们你知道制定一项政策，确保比特币成为央行的储备资产之一，那么我认为在极端情况下，我们将拥有更强的韧性，这个总应变能力 IC， 这就是台湾的情况。但是在美国，我想知道目前美国最重要的3个比特币政策议题是什么？因为美国的地缘政治局势或领导角色与台湾相比完全不同，对吧？所以对于许多观众来说，不仅是在台湾或美国，可能还有来自日本、韩国的，因为我们这一集使用的是国际语言，对吧？那么有没有什么经验或方法是台湾可以，你知道实际应用的来自美国的想法，或者美国的一些想法在比特币政策上有所不同，你能和我们分享一下吗？当然是的，我很乐意深入探讨。在美国，目前我们有许多不同的政策正在进行中。我首先想到的显然是 Clarity Act， 我们已经听过很多关于这个法案的讨论。你知道它以某种形式被推动大概已经有4-5年了，希望在接下来的几个月内它能通过并由总统签署成为法律。但具体来说 IC 我们在 Bitcoin Policy Institute 关注的部分是对软体开发者的保护。在过去几年里，特别是在上届政府期间，实际上有很多针对软体开发者的诉讼和刑事起诉。政府声称，你知道这些开发者编写的代码可能涉嫌犯罪，因为它是未经许可的资金传输。而 Clarity Act 实际上会将其纳入法律，规定只要你开发的程式码是非托管性质的，也就是说你没有持有任何使用者的资金，你就应该能够开发并发布该程式码，而不会有被视为资金传送者的威胁。我认为这正是 BPI 论点的核心，即每个人都应该有能力自由地编写和发布程式码，就像我们拥有言论自由和写作的权利一样。所以这就是我们目前关注的一件事。目前看来，这些条文很可能会保留在最终文本中，但我们正积极且仔细地观察这些协商。关于这一点，目前已经有很多来回的辩论。第二个，我会说是 American Reserve Modernization Act， 这就是我们版本的比特币储备法案。而这项法案最近在众议院被提出，它在发布时获得了大量IC 媒体的关注。我想他现在已经有23或24位共同提案人了。哇，所以他现在有很大的动能。你可以看到讨论是如何进展的。它始于 Bitcoin Act， 你知道那是非常具有前瞻性的。Bitcoin Act 当时是说我们想要完全转换将我们的黄金储备或币化，并将其转换为比特币。而这个像新法案 American Reserve Modernization Act 则是退一步说，好吧，至少我们应该让我们的储备现代化。是的，
我认为这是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我们正在密切关注，但法案里有很多非常好的措辞。我认为这与你刚才谈到的，以及我们在美国所看到的非常核心，就是它首先要求政府对其拥有的比特币数量进行适当的会计核算和盘点。是的，因为我在为参议员 Cynthia Lummis 工作时多次询问，但没人能回答我们。真的吗？我们写了一封信给政府说，请告诉我们你们有多少比特币。是的，他们回答不出来。哇，你知道我们打电话给他们，我们试图安排会议，他们不知道。我跟政府里许多不同的人谈过，特别是美国政府，因为它太庞大了，他们有这么多不同的部门可能持有比特币，而他们每一个人，你知道，他们都没有持有比特币的专业能力，所以建立专业的托管服务并使其运作，我认为这一切都是关于渐进式的进步。所以美国的下一步对于比特币储备来说，就是将其法律化，确保它不会被出售，并确保它得到妥善的核算和安全的储存。是的，我们把黄金存放在有武装警卫看守的巨大金库里，我们对数位黄金也应该这样做。我们应该拥有最顶级的托管服务。最后一个我们在美国经常讨论的议题，就是税务系统的现代化。是的，目前在美国，如果你使用外币，比如我来台湾花台币，或者去欧洲花欧元，对于这些小额交易，美国税法中有一项豁免，称为微量豁免。这样我就不必担心计算汇差，因为这是为了日常小额支付而设计的。我们正致力于让比特币的日常支付也能享有同样的豁免。这样做的目的是，目前很多人不愿用比特币买咖啡或作为日常购物的交换媒介，因为他们不想处理那种令人头痛的事，就是在年底报税时还得去算。好吧，我在这天卖了比特币来付$5的咖啡钱，而技术上我买入的价格是多少，还得计算其中的差额，没人想理。没错。另外一部分原因是，我们预期 AI agents 将会大量使用比特币，是的，来进行日常采购，因为比特币是网络原生货币。根据我们的研究显示， AI 模型非常偏好，他们在训练过程中接触了大量与比特币相关的数据，他们喜欢比特币，并将其视为首选的价值储存手段。因此，我们预期他们会在日常商业活动中使用它。所以，我们的税法即便只考虑人类，就已经要面对数百万份比特币交易报告了。但如果 AI agents 加入，报告数量可能会变成数十亿甚至数兆份。是的，这会让美国国税局瘫痪。因此，我们正在推动政策变革，使税法现代化，以适应这些新型支付系统，并让代理人商业能在美国真正取得成功。我会说这就是前3大重点，但我们还是在处理许多其他的政策选项。是的，没错。当我们谈到美国的法案时，我想最近 Genius Act 和 Clarity 都非常出名。我听说过一些趣事，在美国当参议员或众议员起草法案时，他们会花很多时间来取名字。这是真的吗？是怎么回事？取个好名字就能更容易向其他同事推销这项政策 IC。那你参与过 Genius 或 Clarity 的命名过程吗？我听说在最开始，当大型语言模型或 ChatGPT 诞生时，许多为国会议员工作的人都非常高兴。他们有一个 AI 可以生成法案名称的一些程式码。是啊，你有经历过那种情况吗？对，有的，这绝对是整个过程的一部分，真的很有趣。是的，他们绝对会，他们会用它，现在很普遍，因为每项法案本质上就是个迷因。你知道，人们喜欢那种能让他们印象深刻的名字，所以它基本上是随着时间演变而来的 IC。如果你回头去看1970或1980年代的法案，他们的命名都非常无聊，像是你知道美国什么什么的，就是非常基本的名字。你知道我们有过1934年黄金储备法案，那听起来真的没什么吸引力。现在他们有这些花俏的名字，因为会问 ChatGPT 输入这是我的法案构想，给我20个不同名称和缩写。没错，我参与过那些讨论，我们大家会围在电脑旁看着它生成，然后我们会说这些不太好，他们需要更吸引人一点。接着我们就来看一下下一个。没错，所以那次我想我是用 Claude 来命名 Bitcoin Act 的。哇，因为 Bitcoin 这个词拼出来，我现在甚至忘了那个缩写是什么，但它是关于你知道
透过优化投资来提升美国竞争力，大概就是那样的东西。所以是的，这绝对是这份工作中比较有趣的部分之一。对，我觉得 Genius 和 Clarity 法案的名字取得很巧妙，因为现在我们这一行的人，像是在日本政府里有很多人都在制定 Web3 政策，日本的政党像是自民党，他们也是数位金融的忠实拥护者，所以大家都很容易聊到 Genius 和 Clarity， 发音简单好记，而且看起来你知道很有力量。没错，而且全是大写，这也有点宣传意味，因为谁会想反对天才或清晰度之类的东西呢？对，没错，没错，太棒了，这很惊人，是的。那么下一个问题，我想请教 Jacob， 你创立了 Bridger， 专注于比特币挖矿和能源基础建设。当我们今天和台湾的政府官员谈论比特币时，我们会谈到像是比特币是一种形式，有点像是某种能源的储存方式，对吧？因为你需要消耗能源才能将它以比特币的形式捕捉下来，也就是你挖到的矿。台湾是一个对能源极度敏感的国家，土地稀缺，电力容量也有限。就像 NVIDIA 的黄仁勋总是在喊台湾需要更多能源，所以考虑到这些限制，你认为台湾在更广泛的领域中，实际上最适合扮演什么角色？在比特币产业中，我们应该像比特币矿工那样投资，还是应该做些比这更多的，或者只是囤积比特币？你对此有什么看法？是的，所以我其实认为台湾在比特币挖矿方面可以从2个不同的面向扮演极其核心的角色。而我非常有偏见，因为我每天的工作都在思考比特币挖矿。你知道，对我来说，当我发现比特币并开始理解它时，我的第一个灵光乍现的时刻，我想和大家的灵光乍现时刻非常相似，那就是你可以在10分钟内将价值发送到世界任何地方，无需中介，且具被结算终局性。但我经历的第2个灵光乍现时刻是，你知道，自从人类发现电并开始利用它来提高生产力以来，只有在人类附近才有价值，因为电力会随着空间和时间而消散 IC， 因此你不能让电源距离工业、商业或零售客户太远。但突然之间，因为比特币挖矿，它其实只需要低延迟的网络，甚至不需要高频宽，你几乎可以将地球上的任何能源转化为收益。所以现在因为比特币挖矿，地球上的任何能源现在都有价值。在某种程度上，如果你思考一下，你可以输出那些能源，而不需要传输基础设施。你可以透过网络输出它，或者像你提到的那样储存它。所以我认为台湾可以在这方面发挥核心作用的2个方式是，关于获取越来越好的比特币挖矿设备，一直存在着军备竞赛，而这其实源于他们的效率。效率的衡量标准其实仅仅是他们在消耗一定能量的情况下所产生的运算能力，也就是每 terahash 消耗的焦耳数。所以数字越低， IC 那些矿工的效率就越高。为了让那些矿工获得最佳效率，所有的 IC 都来自这个岛屿。所以任何时候，只要台湾想在那个国家级产业中扮演核心角色，它都能做到。这是一个面向，但另一个面向是，我知道能源不足，正如你所提到的，以及 NVIDIA 所指出的。但事实是，这个星球上的每个电网都有一点额外的能量，原因在于，在任何特定时刻，你从电网中提取的能量必须与你投入电网的能量相同，而这是透过电网的频率来衡量的。所以，如果电网上的能量过多，东西就会开始损坏，变压器会坏，开关设备会坏，诸如此类。如果电网上的能量太少，就会开始出现轮流限电，甚至是断电，所以它必须始终保持完全平衡。没有电网营运商会试图精准地达到平衡，所以他们总是会试图保留一点额外的能量。但让情况变得复杂的是，再生能源因为它的变动性更大。随着时间推移，我们已经从拥有这些非常集中的发电厂转变为现在拥有分散式能源。此外，需求的可预测性也降低了，比如人们消耗了多少能量。所以你会遇到来自太阳能或风能的能量高峰，或者再生能源的变动性，同时也会出现这些巨大的断崖式下跌，人们停止使用能量，或者突然间因为天气事件等原因出现用电高峰。所以电网营运商必须做的是，他们必须在那里设置一个缓冲，
而比特币挖矿能做的是其他任何资产，比如能源资产都做不到的，就是消耗掉那些过剩的能量。所以我认为台湾可以参与比特币挖矿。如果你谈论的是比特币储备，那是任何国家累积比特币最简单的方式。你将你的能源资源或币化，很多时候这最终会变成原本只会被浪费掉的能量，它只是被削减了，以便他们能够维持电网上的频率。这就是我们在 Bridger 努力做的，与美国的公用事业公司合作，也与世界各地拥有大量这个因各种原因而被闲置或浪费的能源的国家合作，然后与这些能源实体，无论是国内还是国际的合作，制定一个将该能源或币化的计划。对于你们的努力，这可能是获取比特币的一个绝佳方式。在比特币储备行政命令中，川普总统规定我们有能力获取比特币，只要它是预算中性的，也就是说我们不花纳税人的钱。我认为最简单的方法就是挖矿，只需将原本会浪费掉的过剩能源转化为比特币。哇，太棒了！我想很多人听到比特币挖矿时会觉得那是很遥远的事情，他们并不理解这个概念。也许有些人只是想赚点钱，所以才去参与比特币挖矿。但我必须说，台湾应该拥有更多你知道的中立的知识，我们应该更多的参与比特币挖矿，因为比特币挖矿挽救或推动了2家与台湾相关的公司，而且关系非常密切。首先是 TSMC。 真的吗？因为在 AI 爆发之前， TSMC 就从比特大陆和许多公司那里接到了大量订单，他们想设计一个特殊的 IC 来做 mining。在那段时间，据我所知，像 MediaTek 或 TSMC 这样的公司，他们其实接到了很多订单，或者说很大一部分的订单和收入，你知道，都是来自比特币挖矿公司。所以我认为 TSMC 的人，我相信他们都还记得这件事。而且现在在台湾 TSMC 非常有名，他们的股价你知道简直是扶摇直上。所以我认为台湾应该多了解比特币挖矿和 AI。 另一个案例是 NVIDIA。我想 NVIDIA 曾经有一段时间，他们的游戏业务增长得不够快，所以在 AI booming 之前，他们投入了大量资金来发明、增加和开发他们在 GPU 和 computing 上的技术，但没有人需要大量的 computing 那种超大规模的运算，所以很多人开始用 GPU 来挖以太币或比特币。这一位 GPU Card Day 来了巨大的销量，对吧？所以我认为这2家公司与台湾息息相关，我们也非常看重他们。如果我们爱 TSMC 和爱 NVIDIA， 我们就应该多了解比特，因为比特币挖矿相关技术以及其理念都与这2家公司的发展史紧密相连，对吧？所以我们还有一点时间，我想请问 Jacob 或 Connor， 如果台湾现在能做一件事或跨出一步来倡导或推进比特币政策，你们会建议什么？因为我是立法者，是政策制定者，你是公仆 IC，我只想为台湾做点事，对吧？我们希望台湾能为某些极端情况做好准备，我们不希望极端情况发生，但我们希望能随时做好准备。所以如果我们只能做一件事来向前迈进，那会是什么？或者如果你能用一句话，或者你知道给台湾央行或金管会一个建议，你会建议什么？是的，这是一个很好的问题。如果用一句话概括，我会说为未来做好准备。这意味着在许多不同方面，你应该预料到意料之外的情况，并且深入思考未来的各种可能性，建立一个在这些情境下都具备韧性的系统。具体来说，这意味着如果你认为比特币有 10% 的机会成为全球资本资产，那么你现在就应该开始制定托管标准，你现在就应该开始了解如何使用和管理这些资产。如果你认为稳定币将成为洲际或国际贸易的重要组成部分，那么你今天就应该开始学习这些标准是如何运作的。而且是的，所以我认为这会是我的建议是，至少在开始考虑，好吧，我们的配置该是多少之前，或者这会如何影响我们的准备金率之前，首先要培养使用它的专业知识，因为我们确切知道全球各行各业都在积极使用它，我们知道各国政府也都在关注它，所以至少应该培养专业知识，特别是对于像台湾这样科技领先的社会，更应该培养如何实际使用它的专业能力，然后从那里开始
你可以对基本原理有更深刻的理解，你可以更深入的体会它在日常生活中的应用，接着你就可以进一步推动相关政策。但我认为第一步就是先开始使用它。是的，我想，我们还有时间问最后一个问题。我想请问两位，这个问题只有你们两位能回答，因为，你们处于观察这个问题的最佳位置，这取决于你们的观察。美国年轻一代的观点和期望是什么？随着这群年轻选民的崛起，他们对比特币和其他加密货币有何看法？你认为他们会如何实质性的塑造美国未来的政治版图和政策走向 ？IC， 因为你们可能在华盛顿特区的第一线，你们看到了很多你知道的选民的转变。你们对年轻一代及其崛起有什么看法？也许他们是比特币支持者，或者他们可能因为 NFT 之类的东西而讨厌比特币。未来的比特币和美国政治的发展方向 ，ICI。我想从我的角度来看，我家里有几个10几岁的孩子。有趣的是，你知道我40多岁了，我必须去理解并思考这种没有实体存在的数位货币是如何产生价值的。对他们来说，这只是事情本来就是这样。就像自从他们懂事以来，他们就有一个支持比特币的父亲。但同样地，我想他们的朋友也是一样。就像这没什么好质疑的，对他们来说，钱本来就是数位的。因此，随着美国选民结构的演进，你知道，从婴儿潮世代过渡到像我这样的千禧世代，然后是更年轻的一代，我想会有越来越多的数位原生世代，这对他们来说是理所当然的。而且我不认为他们会像看待比特币那样看待 NFTs， 他们只是接受了这就是钱。所以我认为20年后，现在央行持有比特币这种边缘想法，你知道，一旦更多年轻一代进入那些职位，我不认为这会被视为一个多么古怪的想法。是的，我完全同意。我认为这真的是信任与不信任之间的一种彻底翻转，对吧？对于千禧世代来说，我们是在金融海啸期间长大的。我们核心记忆之一就是银行不可信，而且政府总是会印钞票，这些都是基本的观念。所以我认为我们这一代人对银行有着深深的不信任。而且对于老一辈的人来说，情况正好相反。你知道，他们是伴随着银行长大的，而不是网络。所以我认为随着时间推移，人们会越来越倾向于将数位原生货币视为生活中的一个基本元素。我想对于我们的孩子来说，当他们走进银行开户时，他们会想，我为什么要这么做？我可以直接打开，你知道，我只要下载一个应用程式就好。没错，我可以自己拥有一个钱包，那种必须亲自跑一趟，而且只能在特定时间或日期转账的想法，将会变成一种过时的观念。就像现在寄信一样，现在没人寄信了，电子邮件被视为理所当然。所以我认为数位货币的情况也会非常相似。是的，我还记得当我从矽谷3锦城回来时，那时我在起点大学学习，并在那时得到了我人生中第一枚比特币。哇，我从中学到了很多。当我回到台湾时，我们正在讨论未来的 AI。我还记得那时我们举办了一些峰会，邀请了来自 Google 和其他公司的天才，为有一些台上的特定讲者说，在不久的将来，我们的儿子或孙子或是下一代，当他们看到我们的驾照时，他们会想什么？那时候你竟然会开车，因为未来会有全自动驾驶，对吧？所以那时候人类开车可能是违法的，因为太危险了，对吧？所以我认为我们的下一代会完全不同。也许未来当他们看到，如果你想拥有一些货币，你得去银行，诸如此类的事情，现在都用 MetaMask 了，你可以非常轻松的在链上创建账户，对吧？所以也许下一代的思维方式，他们的思考模式会完全不同。而现在我们会思考，我们应该接受比特币吗？或者我们应该保留少量的比特币？也许在未来这会变得更加自然。而且作为一个你知道的有130年历史的政党，也就是 KMT， 作为一名 KMT 立法委员，我 IC， 你知道有些人想捐赠一个比特币给我们的政党，但是你知道我尝试过，我跟我们的党主席谈过，有人想捐赠比特币，但是你知道捐赠一个比特币
哪怕是一个比特币都很困难，因为会计系统对台湾来说可能太难处理了。但也许我们很快就会达成目标，因为我们刚刚通过了虚拟资产法案，所以让我们拭目以待。也许 KMT 会成为亚太地区首个接受比特币作为，你知道政治现金的政党，让我们拭目以待。所以非常感谢来到我的节目，我的播客 Deb in Tech。我们之前采访过 Vitalik， 他全程使用中文，如果你想学中文可以听听那一集。我们还采访过唐凤，我们采访过 WorldCoin 那些来自旧金山的人。所以如果你想了解关于加密货币 AI 在台湾发生的新兴技术以及与世界的连结，欢迎订阅。接下来我会用中文感谢收听宝宝朋友说，我是葛如君宝博士，喜欢我们节目请订阅，下一集自动送上。不论你在 Apple Podcast、Spotify、SoundOn、YouTube 或其他平台收听，欢迎给我们5星好评，也别忘了按赞、留言、订阅支持我们。我们下次空中见 ，See you next time， bye。